罪人全部都该死，但法律给了他们什么惩罚？没有。这对那些无辜的人来说，公平吗？正义吗？你也是罪人。你那个法官弟弟被杀，你就在现场，为什么救不了他？你明明看到凶手的样子，你为什么想不起来？你的超一咒有什么用？你只是个被吓坏脑子的废人。你说他为什么会死？整个警局都查不出来吗？只有你最相信他也是我兄弟啊！我的人生高峰就差这一击了，不要害我，不然我打死你！鬼法官就有不少粉丝了。如果再多几个预言成真，全民投票处死谁，说不定会发生。到时候你们警察呀，可能就真没什么存在的意义了。连守护正义的亲人我都保护不了，我为什么还活着？我活着的意义是什么？我到底在坚持什么？哥，虽然我不在了，但是我的信仰需要你帮我坚持下去。我跟你不一样，你的眼里只能看到仇恨，现在的你只是个魔鬼。为什么要接受自己根本不相信的正义？我们才是同类。长官，我是来报案的。什么案子？哦，不对，应该是来讲故事。正好接到疑似发生命案，附近刑警迅速来支援。I didn't kill you!
最后，鬼法官处死了罪人。死者柯林是一家公关公司的总裁，资料显示他曾陷入一宗人命官司，但最终未被定罪。10月26日案发当晚，在死者遇害后的2小时左右，疑犯来警署投案自首。我们赶到疑犯供出的犯罪地点，的确发现了柯林的尸体。疑犯周美，在一间游戏公司任职，已经被我们扣留，目前还没发现疑犯和死者有任何交集。不好意思，说到哪儿了？犯罪地点及周边地区，还有疑犯家里和相关的地方，我们都查过了，没发现任何疑犯行凶的证据。疑犯的家属还有同事，我们都做了初步的调查问询，也没有任何异常。无论我们怎么审，疑犯都坚称自己用了一种超自然力量，召唤出所谓的地狱鬼法官，处死了罪人柯林。他还声称这个地狱鬼法官会继续游走人间，处死其他罪人。我们已经对疑犯做过精神鉴定，结果是正常的。到目前为止，他不肯再和警察沟通，只提出一个要求，直接讲重点，就是要见郭文斌。郭文斌，前刑事犯罪组高级督察。2年前，他和他的弟弟郭文成联手调查一宗连环凶杀案，过程中亲眼目睹他弟弟遇害，之后行事近乎疯狂，多次被投诉连累到整组人，后来主动离职退出警队。这个人根本就不可靠。我知道你对他有成见，但别感情用事。郭文斌患有一种十分罕见的超忆症，可以记住经历过的所有事情。这种过目不忘的能力，也为警方破了不少奇案。如果你没有更好的方法，我去找他。10月26日晚间发生一宗命案，死者死状诡异。根据消息，死者经营一间公关公司，社会关系复杂。目前已经有疑犯到警局自首，警方正在展开深入调查。喂，哇塞！嚯，看来这个挺来劲儿的，一个人喝也不叫上我啊！我戒酒1年零10个月，这些酒瓶摆在这里，只是提醒我曾经醉过而已。谈正经事，疑犯周美有胆子把这份杀人预告放出来，说明下一个受害者很可能已经在他掌控中了。现在疑犯点名要见你，摆明是冲你来的。只要你归队解决这个案子，帮我官升一级，我就有钱让你啊继续查你弟弟遇害的案子。福利院的资料再查一下。嗯。对。好。说不出来，都说了，告诉你给我老实点啊！滚，别回来了。郭斌。哎，喂，不是我的。现在是你的了。放开我！你老实点，没有什么好讲的了。都站在这儿干什么？做事了！不做。欢迎归队，你加油，别再让我背锅。你放心，我的锅这么大，
你根本背不动。天堂火力院的资料发给你。孤儿小鱼走失一点线索都没有，你加紧办理，保证孩子安全。死者的衣物都在这里了。自杀的女孩，所以我推断这死者先是撞车啊，然后就造成了他这条腿上的外伤。哎呀，今天的股票又跌了，他奶奶的！然后呢，凶手用铁链勒死了死者，把他挂到3楼的围栏上，做成他自杀的假象。还有啊，这铁链，喂，什么？那只股跌了？对，789，加仓，买入。喂，你来说。哎呀，我的判断不太一样，可能会吓到你。你就说吧。喂，你能看得清楚吗？死者的颈部2道锁痕，只有1道是闭环状。确实，在伪造缢死的案件中很常见，但是自杀也可以造成这样。干什么这是？喂，人家正在分析案情呢，你能不能配合一下？工作时间超过还没投诉你呢。你刚才说的是有点道理，但是你有没有证据？社长，那只是你的想法，真的。他的求生本能已经给出了答案。如果死者是被勒死的，颈部必定会为双手的挣扎而留下痕迹。但你看，柯林的颈部只有锁痕，你可能还会猜测死者当时是无意识状态，没有反抗能力。但现实情况是，死者体外没有任何的致命伤，体内呢也没有发现乙醚啊、酒精、毒品等其他任何致幻物质。那除了颈部伤痕之外，其他伤痕你怎么解释？你看到的这些伤痕，一部分是撞车造成的，还有一部分是死者自己发疯乱撞造成的。等会儿啊。那，以上种种说明，死者根本不是被杀，而是自杀。也就是说，死者很有可能是被某种超自然力量控制，被动自杀。而你的意思是，你也相信有鬼法官？我相信科学无法给出所有答案，就好像法律无法界定所有善恶。你就是那个拥有超异症的郭文斌，叫我阿妹就好。终于见到你了，你比想象中开朗好多嘛。你以为我是精神病啊？超异症你了解多少？见过的每一个人、每一件事、每一个细节都记得清清楚楚。全世界像你这样的超异症人不超过100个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这是上天的恩赐啊？看来你做了不少功课。事实上，算是恩赐吧。我记得你是2012年考上的警察，没过多久，你的双胞胎弟弟也当上了见习法官。你们2个人本来都可以大有作为，只可惜啊，你眼看着你弟弟死在你面前，却不记得杀害你弟弟凶手的样子。你一定很自责，后悔的要死吧？我已经死过一次了，
可惜老天爷不收我这条命。你这么了解我，可是我却一点都不了解你。谢谢。你一定很想知道，鬼法官为什么要处死柯林吧？我记得3年前有个女孩盲目相信减肥广告，结果肥没减成，却患上抑郁症自杀了。后来这家药厂被人告到破产，而设计这个广告的柯林却一点法律责任都不用负。你杀了柯林，是不是想帮那个女孩报仇？是又怎么样？所有的罪人都得死。柯林不是最后一个，鬼法官从地狱而来，游戏马上就要开始。我给你的预言画你都看过了吧？从我们见面开始，就已经进入倒计时。今晚上10点，鬼法官会处死画里的罪人。如果你动作够快，或许能亲眼看到。你绘画有点天分，看似简单，却隐藏着细节。不如再多提供点信息。俄俄斯的马车驶过人间穹顶，想再看一眼他的爱人，但被疾病缠身的爱人，为了长生而放弃誓言的爱人，早在华贵的棺木中腐烂。哼！刚出了个爆炸性新闻，你看了吗？当然看了。柯林罪有应得，鬼法官替天行道，这篇报道流量都上百万了。上热搜了，上热搜了！案子背后有冤案，看很多人都开始站鬼法官了。这回黄警官要头疼了。这篇新闻是个记者写的，他已经承认了2个礼拜前他和疑犯在暗网上有过一次交易。预先安排好新闻刊登的时间还有内容。不用查了，周美一定是想杀多少人就买通多少记者帮他发新闻。是啊，现在人家打着公理正义的名号，成为黑暗中的英雄，削弱我们警队的公信力。你说怎么办？再过6个小时他就要杀人了，你有没有把握？有，你相信吗？好幽默啊！事情很严重，你知道吗？我请你回来不是闹着玩的，我告诉你，认真一点。这个案子如果搞砸了，立刻会有人代替我的位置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的人生高峰就差这一集了，不要害我呀，不然我打扁你啊！黄警官，如果你有空，还是要去看看精神科。报告，黄警官、郭警官。啊，好，打住。对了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你的助手刘志伟，这位就是郭警官了。喂，你找人监视我不要紧，别让我做奶爸呀。跟郭警官多学一点啊，别整天呆头呆脑的。刚才你愣了吧唧要说什么？我是来……哎，行了。
车驶过人间穹顶，想再看一眼他的爱人，但被疾病缠身的爱人为了长生而放弃誓言的爱人，早在华贵的棺木中腐烂了。哇，老朋友，进来潜意识找我要线索了。哎，朋友一场，不用出手这么重，这么狠吧？无正义、无秩序、无道德、无信仰，就是我的座右铭啦。别说我不帮你，啊！鄂俄斯就是希腊神话里面被人间王子抛弃的女神吗？黎明女神鄂俄斯是希腊神话里面被遗弃的人。1010是什么意思啊？是日期。我是来帮你的，招呼都不打一个。你这么不懂世故的，能隔空杀人，这次你面对的是一个高手。我就看看你这次输的有多难看，到时你别又只会哭啊，喝醉酒啊，甚至自杀。以牙还牙，追求审判的仪式感。柯林被杀是因为他害死过人，那么下一个目标应该也害死过人。哎呀，这幅画里面的鬼法官，哎，将那个男人撕到脱皮吊骨，那个男人以前应该以同样的手法去伤害过别人。哎，既然这个人这么残忍，你为什么还要帮他？本席宣判，罪人该死。我只想知道，他是怎么做到隔空杀人的呢？10月10号，富二代，他就是王子啊！王子做错事，也应该受罚吧？你不知道他在哪儿？你的超于证有什么用啊？又进入梦境空间了。梦的确是潜意识的一个入口，但你靠吃药强行入睡，进入到自己的潜意识很危险的。哇，好烫！有的时候啊，潜意识可以看到眼睛忽略的真相。怎么样？这次有找到什么被忽略的线索啊？别再用这种方法破案了，你迟早会出现脑功能障碍。立刻停止，接受我的治疗，我可以帮到你。好啊，那你现在帮我看一下这幅画。这幅画落笔干净利落，代表这个人果断坚定，抗压性很强，自我保护能力也很强。不过你看一下，他画鬼法官的时候，碎线比较多，也就是说他当时比较焦虑，想要逃避又逃避不了，内心充满矛盾和恐惧。他连自首都敢，还有什么怕的呢？人的内心很复杂的，你看到的是他渴望被人崇拜的一面，又或者另一面他渴望被人阻止呢？谢谢你啊。不用谢。下次再约时间。志伟，
你记不记得半个月前，有一场交通意外，是一个富二代撞死了一个19岁的女孩？那是我们组的案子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对内对外全都没有公开肇事者身份。马汤达的级别，哪轮到他查这些有钱人？志伟，你马上查一下死者家属3个月的银行流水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去哪儿？山顶医院。时间不多了，要快。先生，该吃药了。银行流水查到了，死者家属收了钱，真是得有钱才能住得起这种医院，但是不知道是哪个房间啊。黎明女神的爱人当然是住在可以看到日出的 VIP 病房啊。哦。警察，我已经跟你们上次讲得很清楚，彼得患有双向情感障碍，他在完全失去自控能力的情况下发生了意外车祸。什么双重症啊？装病就装病嘛，用钱买通受害人家属和解，其实受害人就是你老板的女朋友。看你的样子好像被他说中了。你们说话小心啊！再过2分钟，你们全都失业了啊！有没有搜查令？哎呀，当然有。小心！这次死的是个富二代，你们看网络报道了没有？他们两个真的是罪有应得啊！这么说，鬼法官是替天行道，我都有点崇拜他了。你老板长期服用安眠药啊？不错。枪子，富二代撞死女友，鬼法官诱斩罪人，小道消息在网络上传开了，而且浏览量比上一次还要高。你可是法医，这么八卦的？哎呀，死者的四肢和脊椎全部碎裂，内脏也衰爆，跟被他杀害的女朋友算是同一种死法。郭警官，恭喜你亲眼见证了鬼法官的预言。如果这世上真有鬼法官，就不用警察了。鬼法官已经有不少粉丝了，如果再多几个预言成真，全民投票处死谁，说不定会发生。到时候你们警察呀，可能就没有什么存在的意义了。马警官，马警官，鬼法官到底是人还是鬼啊？你们警方到底有没有调查方向啊？擅自行动，你为什么不跟我汇报？
你不要以为你跟着他就可以自作主张，你可是一个警务人员。死者什么身份你知不知道？我们会有多大麻烦，你有没有想过？如果你当初不怕麻烦把他抓起来，他今天可能不用死的。主席。啊。柯林的案发现场。彼得有长期看这本杂志的习惯，同样的海报每期更新，杂志社会直接送来给他，他每晚都要看完杂志再睡。游戏杂志。果然，游戏海报发布和案发是同一天。你好，我叫 Kevin， 是这款游戏的推广负责人。之前警方来过了，因为周美不负责这个项目，所以当时就没有介绍这款游戏的相关信息。那你现在介绍？是这样，因为这款游戏还没有上市，我们跟投资者签了保密协议，恐怕没有授权。你认为这款游戏牵涉了连环杀人案，还有机会上市吗？我也只是知道游戏的大概情节。别说结局，让我自己猜。这是一款解谜游戏，游戏开始是城市里出现了专杀罪犯的鬼面人，主人公扮演的记者展开对鬼面人的解谜闯关。游戏最后，主人公发现鬼面人竟是被魔神附体后的自己，同时他遇见了杀害亲人的凶手。想要通关，玩家就必须做出选择。你怎么选？归顺魔神，化身鬼面人，杀死凶手报仇。错。先借助魔神的力量处死凶手，最后自杀，永远摆脱魔神。周美是我招进公司的，我跟她其实不熟，只是偶尔在一起抽烟。你很配合。喂，李医生，你会不会催眠啊？我不是这方面的专家，但我知道谁可以帮到你。音乐通常被用作催眠暗示的一道指令。这位同学，相不相信自己会被催眠？放松自己，闭上双眼，放松。睡着。刚才这段音乐呢，可以让你成为这里最富有的人。你不再需要金钱，你会把自己的钱包放到这个台上来。但你要记住，只有这段音乐再次响起，你才会按照我的指令去做。这个是属于我和你的契约。3、2、1，起来。好像舞台剧排练一样。你认真点好吗？我和詹姆斯在学术方面的成果不少于你破的案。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是詹姆斯教授，这位是郭文斌，他在调查鬼法官的案子。这个案子我有听说过，警方呢也问过我关于柯林的事。我和柯林虽然是同学，但我们很久没来往了。为什么不来往？
是不是因为他的行为太反常了？他利用心理学上面的技巧，帮一些商业公司做事，通过恶意暗示去诱导消费者迷信产品。对我来讲，这些行为可不只是不负责任，根本就是禁忌。继续。不如这样，坐下来慢慢聊。不好意思，随便坐。心理学是探究潜意识的科学，催眠术可以绕过意识这道门，直接去和潜意识沟通。因此，催眠术就成为了治疗心理病患的重要方法。高级催眠师可以通过声音、肢体语言以及暗示技巧等等，为患者设定一个特殊的密码，也为这些患者的潜意识设定一道指令。当患者接收到这个密码，开启指令会立刻进入到催眠。具体情况相信你们刚才都看到了。那你可不可以现场示范催眠我，让我去自杀？啊，不好意思，他开玩笑的。没关系的，郭警官，你误解了催眠术，其实没你想象中那么神的，是需要患者充分相信医生给的暗示和引导，这个密码才可以被植入到潜意识当中去。而且不同程度的催眠出来的效果会差很远。如果说要催眠一个人去自杀，理论上是成立的，不过实际中操作起来，就算是顶尖的催眠师，如果想要成功的话，也很难。你这是应付，好像什么都回答了，又好像什么都没回答。不好意思啊，郭警官，我还有病人要见，你们慢慢坐。啊，打扰了，詹姆斯。慢慢坐。走吧。可我听说凶手已经自首了，到底来造肯定是从地狱找来的。鬼法官是人是鬼，太可怕了！如果警察还不能阻止鬼法官，那谁还能信任法律呢？催眠杀人，这张海报就是你为你的罪人设定的催眠密码。柯林，他每晚9点收工，都会经过一条小巷，从而见到这张海报。Peter， 他每晚10点钟都要吃药睡觉，而在他睡觉之前都有看杂志的习惯。也就是说，他们2个都能在指定时间看到这张海报，从而被催眠。再按照你预先为他们设定的潜意识指令，完成自杀。但你怎么知道海报投放的计划呢？他们相信自己有罪，因为他们确实有罪。游戏公司已经按照警方的要求将海报全部下架，没了密码，你的鬼法官可以回地狱了。我曾亲赴地狱，以为闭上眼就能重返天堂，可魔鬼的血已经融入我的身体，我只能在开满藏红之花的祭台中哭泣。这次没有实现，就当感谢你请我喝咖啡喽。不设时限，你更像是在耍我。你要加快脚步，毕竟人人都可以是鬼法官。嗯。人人都可以是鬼法官。郭警官，网上出现了好多游戏海报。难怪不设时限了，
因为这些海报随时可以催眠下一个罪人。太可恶了！凶手竟然利用公共关注度借刀杀人。别被罪犯激怒。是。你有没有发觉这次的预言跟之前的有什么不同？之前是用希腊神话隐喻受害者的遭遇，这次他用了第一人称。所以这次的预言和他自己有关吗？周梅，她的家里。我女儿啊，从小品学兼优，人际关系一直很好，从来都是个平易近人的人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从年份来看，你女儿读了2年中4，那年之后的大合照，她不仅从中间的位置站到了旁边，而且还很不开心。自从那年之后，他再没和你们拍过合影。还有这些奖状都是留级之前拿的。那他留级那一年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因为我女儿病了，所以停学1年。什么病？你是一位德高望重的外科主任，你不会跟我说你女儿得什么病你不知道吧？唯有爱心能造就人。天堂福利院儿童失踪案。慢点，小心。他是这里的志愿者，平常不怎么说话，但人还是蛮好的。我们这儿的小朋友都特别喜欢他，包括这个照片，都是他帮忙拍摄的。这个是我们的志愿者名单。我猜他用的是假资料，因为警方调查发生在这儿的失踪案的时候都没发现他。你是说，他和我们这儿走失的小朋友小云有关？哦，这是福利院史。你们搬过来多久了？10年。改过名字吗？之前叫爱城，现在改名叫天堂福利院。院长，您今天准备见的领养人在外面等了。啊，好，那您先坐一会儿，我等会儿再过来。鲍宇明，就是逃过法律制裁的人。我曾亲赴地狱，我曾亲赴地狱，以为闭上眼就能重返天堂，以为闭上眼就能重返天堂。可魔鬼的血已经融入我的身体，我只能在开满藏红之花的祭台中哭泣。我只能在开满藏红之花的祭台中哭泣。侍卫，我怀疑下一个目标就是前爱城福利院的院长鲍宇明，马上查他家地址，他很可能有危险。犯下的罪行诚心忏悔，愿神将我打下地狱，让我永受折磨。顾警官，看来死者自杀之前用胶布把所有门窗都给封起来了。
可是在我进来的时候，我一点都感觉不到胶布的粘连。你看，也就是说，在我进来之前，有人比我更早的来到这里，发现尸体。死者是烧炭自杀，死于一氧化碳中毒。初步推断，死亡时间大概是2周之前。那个时候，这间屋子全都是烟雾，跟原画里的死法一样。郭警官，邻居们反映的都差不多。鲍宇民的妻子患有绝症，上个月去世，10多年来都是鲍宇民亲自照顾，夫妻感情很好。还有，遗书笔记刚刚鉴定过了，是鲍宇民的亲笔。但这个作案手法根本就不是周美的风格。去化验一下这滴水渍是什么？是。郭警官，水渍的化验结果是眼泪。就当我被你说服了，那帮人的确该死。你赢了。还没结束呢。你为什么这么激动？一个被催眠自杀的人，在写遗书的时候不会流眼泪。鲍宇明是真心忏悔而自杀的。你不设限期，不是因为人人都是鬼法官，而是当你找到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死了。一个品学兼优的女孩，究竟在你身上发生过什么事，会令你人性扭曲，报复社会？你想杀的人都已经死了，你究竟要杀多少人才会满足？我说了，还没结束呢。鬼法官不是代表正义吗？这次为什么要伤害小女孩？你为什么这么紧张？你只有12个小时。明天太阳升起之前，你最好找到他。鲍宇明到底是不是猥亵犯啊？鬼法官的审判，我看错不了。藏了这么多年，警方竟然查不到，他们根本没有细查过。这么多罪犯逍遥法外，想想都觉得害怕。市民的安全根本没有保障，警察不如集体辞职吧。我觉得还是应该相信警方。怎么相信啊？我听说啊，负责鬼法官案的警察，曾经因为调查凶杀案，连累他弟弟被修成暴力，亲人都保护不了，更不可能指望他能保护我们了。小云是在10月25日被发现失踪的，也就是柯林死亡的前一天。失踪现场没有出现游戏海报，福利院内部和附近的监控也没有拍到他和疑犯。这次没有谜语，小云会不会凶多吉少啊？收拾东西。鬼法官连环凶杀案和天堂福利院儿童失踪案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这组负责。喂，干什么？我没收到命令。你还没闹够，已经死了2个人了，现在又多了一个小孩。小孩啊！案子交给你，只会害死更多的人。2年前那个案子，要不是你，你弟弟又怎么会死？你知不知道补颗牙多少钱？啊！喂！别打了，快！自己人，别打了！别打了，郭警官！郭警官，自己人！郭警官，喂，你们2个，谁更能打？跟我打！郭文斌，就知道打架。
唉，我以为你变了呢，结果没有。有什么需要变吗？上吊自杀的少女，被车撞死的孕妇，全部都是无辜的。你也希望有人能够站出来，可以惩罚那些害死无辜者的凶手吧？嗯？哎，对了，你记不记得你第一次接手凶杀案的时候，我跟你说过什么话呀？是不是别被罪犯激怒之类的那种话，否则会离真相越来越远？嗯，还真长记性了。不过刚才我是被警察激怒的。就在那年，悲伤、恐惧，嘿嘿嘿。受害人也有可能是杀人那个，杀人那个也有可能是受害人呢。周美在中4那年，应该是做了未婚妈妈，可能发现太晚，根本来不及人工流产。你所说的她有病休学那年，其实是在生孩子。很可惜，当这个孩子出世之后，你们觉得很没面子，于是狠下心肠，把这个孩子，也就是小云，送去了天堂福利院。总之，我现在心里已经没有这个女儿了。现在你想怎么样？现在不只说你女儿小云也失踪了，你一时要面子害了他们2个，表面上装着自己很高级一样，你最低级，就剩个壳。为了跟小云多说一句话，我看她一眼，我只要一有空就去福利院。可是我始终没有勇气告诉她，我就是她的妈妈。就因为你女儿被劫持了，所以你被迫以凶手的身份去自首。凶手发给我小云被绑架的视频，告诉我应该说什么，应该做什么。挺大的声音，应该是个年轻的女人。小云现在还在他们手里，我只能奢望，在他们伤害小云之前，你们就能找到她。真的只剩6个小时了，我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，你救救他吧，我求求你了！小云她没有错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求求你，我做什么都可以的，我负什么责任都可以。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。质问，郭警官，你要的资料我已经找到了，应该是这个陶乐斯。小云失踪前几天访客记录里，他的名字出现了很多次。陶乐斯一定是个假名。小云失踪那天，所有出入福利院的车找到没有？都在。车主对小云没什么印象，但在几辆车的行车记录仪里发现了行踪可疑的人。这位，我还是挺喜欢你愣愣的样子。
暂停，回放。这个人，我见过。郭警官，你应该很清楚，我作为一个医生，不可以泄露病人的私人信息。你作为医生，就算救不了人，也不能间接帮助你的病人去杀人。如果我把这个消息放在网上，你会上热搜，你会做网红，甚至你的学生会要求以这个课题来研究一下，并且你还涉嫌犯罪。你要的病历都在这里了。你在詹姆斯家晕倒了，他叫我去见你的，接受我的治疗。不用管我，你想吃安眠药而已，为什么一定要来这里找他呢？你明明被他照顾得很舒服啊！我不想理你的，我只对他感兴趣。我曾亲赴地狱，以为闭上眼就能重返天堂，可魔鬼的血已经融入我的身体，我只能在开满藏红之花的祭台中哭泣。第二个谜语不是说周梅，而是说凶手自己。惊喜吗，我的朋友？你的女皇归来了。你真没良心！没有我，你和凶手能玩到这一关吗？你越来越冷血。你还不死？你看看你，我杀了他，你都没所谓的，哼，你就是觉得他不该死。这里只是我的潜意识，你别这么无聊。我就这么无聊，这个简直就是多余的。你看什么看啊？没见过混血儿啊？哼，你还要看是吗？支付医药费的账户，鲍宇明都用同一个。少了
一找，凶手拿走了一张银行卡。你还想知道点什么？我可以告诉你啊，包括你的心理治疗师对你有没有兴趣。你见过凶手又不记得，以前这样，现在也这样，你连自己为什么来这里都不知道，傻瓜！你在詹姆斯家晕倒了，是他让我来接你的。你最近压力很大，需要立刻接受治疗，我可以帮到你。治疗？我不是靠安眠药睡着的，是被你催眠了。刚才那个钟声，就是你给我设的密码。你一直在偷窥我的潜意识。我是想帮你才去找詹姆斯，我想用催眠术帮你解开心结。但你未经病人许可，就叫有失医德。注意啊！郭警官，您让我查的银行卡我已经查到了。我发现有一个叫王哲的人，定期给鲍雨明汇款，我已经查出他资料了。王哲中年离异，独居无后，是爱城福利院的创办人，但在鲍雨明发生猥亵案之后，他就转手了福利院。既然转手，为什么每个月还打那么多钱给鲍雨明？当年警方接到受害人匿名举报，称在福利院被一蒙面男子猥亵多年。警方在调查中发现，院长鲍雨明的办公室里曾有未成年人的内衣跟假发。经调查，证据不足。他把这么重要的物证摆在办公室里，但从这些物证中又查不出可以定罪的铁证，那就说明鲍雨明一早就知道警方不够证据抓他。等等，这个伤痕，4根手指。鲍雨明只是替死鬼，王哲才是这个猥亵事件的主犯。詹姆斯派人送来的病人档案已经核查过了，他们都没有可疑，凶手根本就不在档案里面。离目的地凤凰山路6号还有500米。先借助魔神的力量处死凶手，最后自杀，永远摆脱魔神。
当年爱城福利院被猥亵的受害人，就是你。魔鬼在折磨我的时候，总是用丝巾遮住我的双眼。要不是你按时给鲍玉明封口费，我都不知道你就是那个魔鬼。他伤害你就叫做魔鬼，但你杀了那么多人，又怎么称呼我？鬼法官。原本你以为伤害你的人就是鲍玉明，但是当你找到他的时候，才发现他已经自杀死了。谢谢，谢谢，你起来，你起来，你起来呀！当时你一定很愤怒，你想找出当年他犯案的证据。谁知道你发现了一张他用来收封口费的银行卡。你一直查，一直查，终于被你查到了，是王哲。你认为这个世界根本没有公理可言。当你看到游戏海报的时候，无论是故事还是形象，都令你产生代入感。从那一刻开始，你认为自己就是代表正义的鬼法官，所有的罪人都应该由你亲手审判。于是，你就对你认为是罪人的目标进行监视。当你抓住机会可以催眠他们的时候，你就会将游戏海报这个密码植入他们的潜意识，使他们一旦进入催眠状态，就能按照你的指令完成自杀。没有人相信我的遭遇，没有人惩罚这些罪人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真正被遮住双眼的人不是我，而是那些满嘴法律和正义的人。小云呢？小云在哪儿？小云和周美又有什么错？要不是当初被父母抛弃，我就不会被恶魔折磨。小云和我都是被抛弃的孩子，抛弃孩子的父母也有罪。是不是你做的？我弟弟是不是你杀的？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就看透你了。郭姐姐，跟你无关。我们是一类人，只有你能懂我遭受的苦难。一切的厄运都是从这里开始的，这里就是我的地狱。第3张预言画里面失踪的小朋友，不是小云，是你。
凯文。罪人全部都该死，但法律给了他们什么惩罚？没有。这对那些无辜的人来说，公平吗？正义吗？你也是罪人。你那个法官弟弟被杀，你就在现场，为什么救不了他？你明明看到凶手的样子，你为什么想不起来？你的超一咒有什么用？你只是个被吓坏脑子的废人。你说他为什么会死？整个警局都查不出来吗？只有你不相信，他也是我兄弟啊！我的人生高峰就差这一击了，不要害我，不然我打死你！鬼法官就有不少粉丝了。如果再多几个预言成真，全民投票处死谁，说不定会发生。到时候你们警察呀，可能就真没什么存在的意义了。连守护正义的亲人我都保护不了，我为什么还活着？我活着的意义是什么？我到底在坚持什么？哥，虽然我不在了，但是我的信仰需要你帮我坚持下去。我跟你不一样，你的眼里只能看到仇恨，现在的你只是个魔鬼。为什么要接受自己根本不相信的正义？我们才是同类。你醒了？我怎么会在这里啊？你真的不记得了？你已经昏迷3个多月了。你和凯文摔下了楼。凯文死了。喝杯水。那小云呢？凯文都死了，小云又怎么救得活？或许
凯文说的对，这个世界真的需要鬼法官。慧兰是不会给我喝冰水的。我弟弟跟我说过，正义必须由法律来彰显，而这一点也是我的信念。如果有智慧，如果有勇气，如果有爱，即使光着脚，也能回到最温暖的地方。郭警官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真的没事的。郭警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这杯咖啡，你的。郭警官，小云，还来得及。A组上车！郭警官，现在去哪儿？陶乐斯，智慧、勇气、爱，就算光着脚，都可以回到最温暖的地方。没有任何地方像家一样温暖。周美被凯文骗了，小云其实一直被藏在周美自己家里。
凯文杀王哲是为了报仇，但科林和 Peter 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而且他们犯的案也都没人知道。那凯文是怎么发现的？最重要的是，凯文是你的病人，他的催眠术都是你教的。所以你认为我和这些案子有关？你利用他的心理问题，暗示和教唆，让他相信自己就是代表正义的神。科林和 Peter 做的事，你都看不过眼。不过你怕弄脏自己的手，让凯文做，你就干净多了。郭警官，你想象力真是丰富。我愿意配合警方协助调查。如果有证据的话，会有的，一定会。哇，哎，你有没有想过搬得近一点啊？连冷气都没有。来尝尝这个，最近新发现的美食店。这么早下班？下个礼拜庆功。我不会忘记一帮兄弟的。我打算成立一个新的专案小组，由你负责。辛苦你喽。哼，大家都辛苦吗？喂，答应我的事呢？忘不了。你应该知道，那个时候你状态很差，当时我没给你，是不希望你出事。这件凶器上没有凶手的痕迹，但也许有你的记忆。3、2。